澳洲木工是个坑，大建筑类的蓝领是中介编出来骗家长的，因为中国学生不可能通过蓝领专业拿皮啊。最近我看到不少博主在抨击澳洲的蓝领专业，他们的视频都很长，大概想表达的就是三宝比大建筑更稳。老胡总结了一下他们的观点，一共有3点：一、中国留学生的特点是能读书，这是中国留学生体质决定的，但在动手能力上都是手残党，所以念蓝领专业也是白念，根本干不来这个活。二、蓝领专业拿身份是需要职业评估的，职业评估需要有老板请你干活的，但中国留学生都是手残党，不会干活，所以没有老板愿意请，所以拿不到身份。三、能靠蓝领专业拿身份的中国留学生都是吹拉弹唱，文武双全，是人中龙凤，是猫中皮卡丘，普通的留学生是做不到的。反正的意思就是中国的孩子雅思能考8分，但木头是锯不了半点，因为这是体质决定的。好了，现在肯定有家长好奇，事实是什么？职业评估到底难不难？今天这条视频，老胡也不怕得罪同行了，一次性的来给各位家长聊深聊透。首先，我们要理解一件事情，就是中介对蓝领项目是本能排斥的，这是不可避免的。为什么这么说？老胡尽量委婉一点来表达。蓝领专业1年的学费是1万多澳币，幼教1年的学费是4到5万澳币。各位家长，如果你是做这个生意的，你选哪个？好了，然后我们还要理解另外一件事情，就是每个中介都会受困于自己的能力边界。当一件事情超出了你的边界，且动到你的蛋糕，这时候事实已经不重要了，你会本能的讨厌这件事。回到正题，为什么中介不推蓝领？很简单，因为超出了能力边界。做职业评估很难要做满3000个小时要找老板请有很多工具并枪、电钻、切割机，所以同学们还是去考雅思8分吧，去跟大部队一起在池子排队吧，总会排到你的。也难怪现在的家长很困惑，听完之后根本不知道该怎么选。其实想要解决这个问题很简单，家长们，你只需要问中介一句话，就可以帮你解决99%的困扰。这句话就是：请问你帮蓝领专业的学生办过职业评估吗？这样你就可以判断他是因为超出了能力边界，所以不看好，还是真的不看好蓝领专业。而我之所以敢推荐蓝领专业，完全是因为这在我能力边界之内。我给各位家长看看我们这周在电工学生群里发的消息，一家知名的电梯品牌在悉尼有公司，即使电工专业还没有毕业，还没拿证，但是只要是我的学生去干活，就花正常的薪水。像这样的实习机会，我每个月都会花。不同蓝领专业的学生群，这些实习资源都是我一个一个去谈回来的。为什么我能谈？因为我做这行做了20多年了，办过多少投资移民，认识多少本地老板，别说悉尼了，连达尔文我都能给你找到工作。然后更重要的一点是，我不是今天才开始做澳洲的蓝领专业的，我从2001年开始做了蓝领专业20几年了。我从一开始的招生做到了后来自己开了学校，最高峰的时候我在澳洲同时有6家职业教育学院。我的能力边界不是在那里给你介绍专业，纸上谈兵，跟你分析数据，我是已经把澳洲的职业教育这个体系都摸透了，从念书到实习到拿身份的整个流程，我有上千个学生走过这条路，作为数据支撑。只有这样我才有底气在这里告诉你，在我眼里大建筑的蓝领专业就是未来5年内留学生拿身份最好的选项。如果我同样的只是去看职业评估官网上的，看完那短短几页的介绍，就来花视频告诉我的家长，哎呀，家长们，蓝领专业是拿不到身份的，它是个坑不适合中国留学生的体质如果我这么做的话，各位家长，你们以后还愿意相信我吗？对于中国的留学生，无论是你能考雅思8分还是考不了，无论你是去偏远地区还是没去的，只要你不想陷入被动的处境，不想在池子里遥遥无期的等下去，在回国与留下来之间煎熬选择，那你唯一的方式就是增加你拿身份的选项，多一条腿走路。除此之外，你没有更好的选择，而蓝领专业就是现阶段你能选的最好的一条腿。好了，如果关于澳洲蓝领的专业，家长们有什么问题想问的，可以留言。我是老胡，用20多年的经验帮你留在澳洲。